家好，我是 Kelly。今天呢，要来跟大家分享的是，我前阵子就是买了一些，比较像是美妆，但是组合的东西，就像这样子一个组合一个组合，然后都会送化妆袋的这种组合。所以我想说，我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就是那些组合里面有什么。我这些组合都是在 Sephora 买的，然后我没有记错的话，基本上大概有两三个在 Sephora 都还是买得到。我知道很多人一开始不是很敢买 Sephora 的那种大组合，因为你会怕说里面有很多都不实用，不是你想要用的东西。所以我就想说，我可以来跟你们分享，就跟你们一起开箱，看里面有什么东西。然后如果你喜欢的话呢，你就自己再去找代买，就这样一个组合，这样你们才不会。让你们比较不容易买错啊，会确认到买到的是自己想要的东西。已经在流汗了，就是现在，我觉得我这边已经变得蛮热的。给你们看我旁边的狗狗，喵，你看得到它看我吗？好，对，它现在在旁边陪我录影，我现在已经渐渐在出汗当中。OK， 那我们就快点开始。首先呢，我们先来分享这个好了。可是你们应该会很想杀我，因为这个应该是已经买不到了。我没有记错的话，这个应该是没有卖的，因为我是在 Sephora 用点数换的。就你买东西，它都会给你一些 credit， 就给你点数。然后那天我就看到Sephora 基金说现在有新的 reward， 就新的可以换的东西上喽。然后我就点进去看，是这个礼盒组，然后就马上 text 我朋友说快去换，然后他们都有换。因为如果你想要换东西的话，基本上你只要花大概25块，你就可以用你的点数。所以我朋友也是买了大概才20几块的东西就可以换到这个礼盒，哒啦，是 Dior 的礼盒。然后呢，它的那个外面有一个小盒子的那个是长这样嘛，它基本上就是告诉你里面有。应该是4个东西吧，很小很小，就是那种小样品。可为什么会想要买呢？是因为它的化妆包太可爱。我给你们看，我自己都还没开过，就一直收在那边，想说要等跟你们录影。太可爱了。然后我这边你们可能会看到那阴影，你们看得到吗？我感觉你们看不到在阴影处好像看到。就是这个，你们看到哈，我让它对焦在这，就是 Dior 的那个符，就是凸起来的那种字体，就是它本身的这个小小的化妆包是一个这样粉色的，然后有 Dior 的字体，然后这边拉链是黑色的。我那时候看到我就说，这真的太可爱了，而且是不需要花钱，就是你用点数换的，用点数换也是你用钱换来，对，你懂我意思啦，就是对 ，OK， 然后呢，打开之后呢，里面是。应该是小样，就用这个包起来。你看里面的袋子，里面写的是 Dior 的那个 logo， 你们看得到吗 ？Dior 的 logo， 就是它是一个很小的化妆包，感觉就是如果我今天要出去玩，然后只要带一点点东西的话，这是一个很不错的化妆包，超可爱的。然后呢，我来打开里面的东西，这很难秀给你们看得到，哒哒。里面呢就跟它广告的一样，就是它上面的广告一样，有4个东西。然后首先呢 ，Come on， 这个香水超 cute 的，这是 Miss Dior 的 Absolutely Blooming， 这是应该是一款香水的味道，对不对？我想来试试看，超可爱的。一个人是不是只能换一个奖品包啊？因为其实我觉得我应该多换几个，因为这个粉红色这种包包就是送礼物，不觉得很多女生都会很喜欢吗？男生说不定也会很喜欢，不知道。它就是很 classy， 很女性、很女生的那种香香的味道。这个应该超多女生会喜欢的。不过基本上它会放在这种小样包里的，应该都是他们就是品牌蛮有名的香水，是吗？你们要不要留言跟我说一下，这是不是它本来就很有名的？因为我对香水比较不是。那么的研究，所以我不太清楚，但是我觉得这个味道很香，而且我之前有跟你们讲过嘛，我最近比较喜欢用这种小样的香水，或比较喜欢买这种小的，因为我发现大的我根本就用不完，然后小的比较有机会用完，然后很可爱，就是够了的，就是你可以，就是你这样才可以一直去换别的。第二个呢是 Dior 的这个 Lip Maximizer 的这个，看得到吗？这个是不是？可以让嘴唇看起来比较 full 的那种东西啊，看一下，我擦在手上看看，它应该是没有颜色的，它应该是唇蜜吧，我想，
我知道有一种唇蜜是你擦在嘴唇上，Tarte 好像有出 ，Urban Decay 也有出，就是有一种就是擦在嘴唇上，然后你嘴唇之后会变得比较 full， 就是比较然后擦上后续的唇膏会很好看。我不确定这是不是这个不过它写 Lip Maximizer， 所以应该是这个。不过我现在没办法用，因为我已经擦了唇膏。下一个呢是Dream Skin， 这个是什么呀？我看一下那个纸。哦 ，Sorry， 我吓到你了。吓到，它刚大弹开。这个是我感觉这是隔离霜啦，但是我要拿出OK， 它是不是就是粉底液还是隔离霜啊 ？Corrector 还是 Creator？ 它是 Perfect Skin Creator， 不是 Corrector。OK， 这个我不太确定，我感觉它不是，它应该不是粉底，因为它很薄很透。我觉得它应该是隔离霜，不过我还要查一下。就是你看我擦上去，其实看不太出有什么不一样。好像有啊，这里比较 glow。还是它是打亮液啊？Perfect Skin Creator。我看到了，它写这边是 Global Age Defying。OK。它这边写 Skincare， 所以它应该是保养品吧？我想，不知道。再下一个是这个，是睫毛膏 ，Dior 的这个睫毛膏，看到吗？它是 Dior， 我超级不会发这种专业品牌的发音，就是他们发音很多都法文，我也不知道，不太会发音。等一下，各位来，请你们跟我一起经历，为什么大品牌都喜欢做这种小样，可是有一个超大头啊？到底不是？你们看一下它的比例，感觉不出差别，因为我现在睫毛膏满满的。我最近也很喜欢收集这种很小的睫毛膏，因为你们会想知道我现在本来的睫毛膏，我本来睫毛膏用的是，我找给你们看，这个是 Benefit 的 Roller Lash 的对焦哈，我本来用的是这个，就我最近很喜欢这种很小的，因为我觉得有时候睫毛膏到晚一点的时候，它会比较塌，或是可能会就是不知道，我感觉有时候他们就是会没有在翘，或是没有在那么利落，那么凸的感觉，所以我会带在包包里。我最近就还蛮喜欢用这种小的，所以 Dior 的这个我一定会好好用，然后再跟你们分享好不好用。Benefit 的这支 Roller Lash 我觉得很好用，就是我最近的睫毛，你看这样刷的还蛮厉害的吧？就这睫毛用的就是 Benefit 的 Roller Lash， 所以你们也可以去找找看是不是你们喜欢的，真的很美。我把它们放进去了，可是我好害怕我把它弄脏了，因为它的粉是非常 pink 的粉，然后它这个材质就是你只要弄脏，你就会完蛋，一定弄脏的材质，所以不知道敢不敢带它出门，但是超级可爱的。好，第一个小组合，我最近真的很爱买组合，因为我觉得组合就是对。下一个呢，我们来看什么？下一个你们想看 Benefit 的，还是想要先看 Sephora 的这个 Give Me Nude Lip？先看 Benefit 好了，这个我非常喜欢。你们有没有追踪 Severe 老板娘的 Instagram？ 就 Severe 老板娘偶尔都会寄衣服给我，所以我就是偶尔也会把我在美国看到我觉得不错的一些美妆品都寄给她。上次我妈回台湾的时候，我就是请她帮我带了一个这个去给 Severe 老板娘。所以如果你们想看她分享，因为她最近也会分享一下美妆的东西，所以你们可以看她的 Instagram， 她有分享很多。好 ，Benefit 最近推出了很多这样小小的 kit， 我这次买的是 Work Kit。他说是 Workday Essentials Makeup Kit， 我觉得这种 idea 非常棒，就是最近很多品牌都推出这个，譬如说 Summer Kit， 那里面都是所有在 Summer 你会用到的东西，所以里面可能就有防晒霜，然后可能比较不容易脱妆的底妆，或者什么防水的眼线液、睫毛膏，就是最近很多品牌都推出这种有一个主题性的那种包，就是 kit 一个组合，然后我觉得很棒的另外原因是因为他们通常都会附一个非常可爱的化妆包，就像长这样。我这个是 Work Kit 嘛，然后我知道 Benefit 自己就有出 Summer Kit， 然后它的 Summer Kit 好像还是什么 Summer Glow Kit， 我有点忘记了，但是它那个 Kit 的包包也超可爱。然后我后来想说，好吧，因为我有看内容物介绍，然后我比较喜欢 Work Kit， 所以我就买了 Work Kit。来开箱，超可爱的而且我跟你们讲。这个材质的包包就是这个
材质非常适合当化妆包，因为它就是不太会脏的材质。然后像刚刚Dior 的这个就是会脏，所以就是这个其实比较敢狠的像新用它啦，然后敢真的塞在包包里乱用，因为它就是不会脏。好，我们要来开喽。首先他们都流行要这样包起来，然后里面是空的。里面就是一个应该是说明书吗？就是告诉你 Work It Girl 这个 pack 里面有什么东西。它里面的包包其实是应该是没有夹层的。可是我觉得它空间很大，你看它其实是，因为它其实你看得出来它这边是有底部的这样的，所以它其实是可以塞蛮多东西在这个小包包里面。好，我们来开，哒哒。里面有4个东西。首先呢，这个每一个都是我会用的，各位同学。第一个呢是 Benefit 的 Professional， OK， 谐音啊，这个就是让你的毛孔可以比较消失不见的产品。这个我记得我以前大学还是研究所的时候，台湾很流行用这个，是不是？我有点忘记了。我记得台湾有一阵子非常流行要用毛孔掩饰的那种产品，这个就是那种产品。所以是在你上妆前呢，先把它涂在这个，有一点点像 primer， 只是它是 for 毛孔的。它有颜色哎，擦上去之后 ，OK， 它那个材质就是，那到底是什么材质？反正就是它的那个材质是，你抹上去之后呢，你皮肤会变得非常的滑。我上一个影片推荐的那个 ELF 的那个紫色的那一罐 primer 就是那种材质，就是它感觉是可以把你毛孔填平，这样你后续上底妆的话，毛孔比较不会这么显眼。我自己蛮喜欢用这类产品，但是我必须说这种产品比较见仁见智，因为有些人会说它就是会堵住你的毛孔，你就是会长东西，所以你就是要卸妆比较认真卸之外，你就是要多注意一下卸妆清洁的部分，它才不会一直堵在你的毛孔里，变成你后续洗脸什么的都没有办法用干净。下一个呢是睫毛我发现我拿到了一样的。这个也是 Roller Lash， 怎么办？我刚刚分享的，我现在用的睫毛膏就是 Roller Lash， 就是这个的。我那个是哪里的好了，没关系，虽然一样，但是它一样很好用，所以我会继续用它。再来呢是小的 Hoola， 好，各位，我的 Hoola 不见了。我一直觉得很奇怪，就是我不是搬家吗？然后我一直有一袋化妆品找不到，就是我一直都没有找到过。我有一袋是日系的，就是之前没有那么常用，所以我把它收起来，然后是比较日系的化妆品。就像我之前在台湾可能会买什么 Can Make 啊，或是反正就是比较日系类的化妆品，或什么 Kate 的那种眼影盘，我先把它收起来。因为在美国，我觉得我自己太常买东西，所以变成那类东西我就没有那么常用。结果就有一天我非常想用，就我就找了我整个家，然后发现我搬家来之后，我其实从来没有看过那一袋。然后我已经把所有的包裹都 unpack 了，我还是没有看到那一袋，就真的不知道为什么，非常奇怪。好，没关系，反正我拿到了 Hoola， 然后它是小的 Hoola， 超可爱的，它连刷子都比较小，好 Q 哦。然后里面一样是 Hoola。如果你追踪我够久，你就知道我之前用的修容大概都是 Hoola， 再来才变成 Urban Decay 的 Naked Flush， 是吗？那个名称 Naked Flush 忘记了。然后再来才变成最近可能会用一些别的腮红，可能用 Tarte。我最一开始用的就是这个 Hoola 的修容，我现在就示范给你们看。我爱惨 Hoola， 好，而且你看你出去玩就可以放一个小小盒在你的化妆包里，就沾这样。然后它的颜色比较重，所以呢，你看上一次就蛮明显，所以你上的时候要小心。然后我自己习惯是这样，我把它用开。你看我现在把头发塞去，好像没有差，正面好像看不太出来啊，不管了。我个人非常喜欢 Hoola， 有一个很大原因是因为它的色调跟我的皮肤很搭，就是有很多的修容，因为在美国很多人的肤色都不一样，所以它的修容其实每次都会分，譬如说8种，然后有些修容在你脸上看起来很黄，有些看起来很黑，所以就是，然后我又不太会挑选那些色号，所以我常买到不对的修容。但是这一款修容呢，它就是这个颜色 ，Hoola 就只有这个颜色，
可是它的修容跟我的 skin tone 很合，就是你不会觉得说在我的脸上，在我们这种黄种人的脸上，皮肤好像很怪、很黑或者脏脏的，其实不会。我个人觉得不会啦，但是我的确有被男生朋友说，你脸这边怎么就是脏脏的？我想说，这是修容好不好？下一个也就是最后一个，这一盒里面最后一个是 Benefit 的这是 tint 吗？这叫 Rose Tinted Lip and Cheek Stain。这个在我以前高中的时候也超级红，每个人都超喜欢 Benefit， 然后都一定要买一个这个。这个呢，就是可以当成腮红，也可以当成嘴唇上的 tint， 给你们看一下。你们有印象吗？如果你们跟我差不多年纪，应该有印象，因为以前不知道为什么广告都说你沾这个什么，你要在这边打一个叉，然后什么打一个叉，说什么打一个叉就够了。你们有印象吗？我觉得你们应该有印象。有些我读者年纪跟我差不多啊，你看，就把它推开，它是一个非常自然的颜色。这个我很喜欢，这个就算你去柜上买一个正装大概是这个 size 吧。有点像指甲油的 size， 这个是小很多的 size。我觉得就算你去柜上买正装的，我都觉得很值得，因为它的颜色很漂亮，而且你看它非常快都干了，就是它不是一个会让你在脸上有感觉的东西。然后我记得那时候我以前大学的时候非常红，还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很多人说这一罐擦在脸上感觉很像你出去跑完步之后脸上的那个红润，因为它不像粉的，不像那种霜状的腮红会在你脸上。比较会有一个就是 patch 在那边的感觉，可是这个你涂开之后，它其实会完全融入在你的皮肤里，所以你会觉得这个好像是你自己运动完跑完步之后脸上的那种红润感。这个我记得我以前大学的时候超红的。OK， 刚刚介绍的这4个呢，就是在我们的这个 work kit 里面，我也送了老板娘，不知道她开不开来用了没？这个我超喜欢的，而且这个化妆包真的很棒，然后空间很大。你看我装了这4个之后，其实。空间还非常大，所以要再装别的东西都也 OK。这个我还蛮推荐你们可以去找代购买买看。就如果你从来没有用过 Benefit 的商品，然后你一直都听说什么 Hoola 很好用啊，那个 tint 很好用啊，你可以买来看这种小的，因为它的因为里面的商品是小的嘛，所以如果你用了不喜欢也没关系，至少你得到一个化妆包。